这个矫治学校，他们以前叫做少年监呐、啊，少年监狱，但是现在都不叫这个少年监。我们讲到那个少年矫治处遇的时候，各位同学你们就会知道了哈。少年矫治处遇的时候呢，为了不使少年，因为你知道哈，因为年轻，他们我们台湾对少年还是未成年人，十八岁以下犯错哈，犯罪，他认为因为你年幼无知啦，不懂事，好，控制力不如成人，所以呢，基本上他会给你比较宽裕，好，那不会尽量让你，像未满十八岁，他我们刑法，各位同学念过刑法就知道，他有减刑的规定，对不对？好，然后而且我们少年事件处理法都有很多对于少年的一些特别的一个保障的一些规定，好，那当然因为他在接受矫治的时候呢，那么为了不使他将来出社会之后背负了一个烙印，好，这个在少年处遇的那个单元我们会讲到，好，就是为了不使他背负了一个烙印这样的一个好，将来他出去不管是找工作也好啊，或是做人也好，那个都会留下一个不好的烙印。所以呢，他在这个少年矫治学校这个部分，他就改成城镇中学、明阳中学，好，就跟我们一般的高中，好，高中的学高中职的这个学校的这个名称是一样的。不过你看到名字就知道，基本上他就是属于少年矫治学校，好不好？好，可以吗？好，那同学，我们就要进入我们今天第二堂课的那个正课的内容了，哈。来，我们上次是不是讲到了那个西方学者对这个狱政史的影响，对不对？好，然后还有这个欧美狱政思潮和制度的演进，对不对？哎，我们上次在最后一堂课，我们是不是要讲到说我们要那个要讲到那个奥本制跟宾州制，对不对？好，哎，很重要哦，同学，麻烦你哈，看一下哈，对，上次这个同学有提到了嘛哈，是在106年，我们看一下那个题目好了，好不好？我们直接先看一下题目，看一下，还对对对，19页哈，来，四论述监禁制度中宾州制及奥本制的主要内涵，并说明该制度对在教化及戒护管理的优缺点为何。同学哈，这题哈。非常非常的重要哈，而且它是万年考古题，在这个监狱管理学好几十年的时候哈，在90几年的时候就曾经考过，